江小姐，这好歹也是咱们的庆功宴，就，就就吃这个。那，这做人呢，最重要的就是开心啦。那，饿不饿呀？我煮碗面给你吃啊。哎呀，我今天晚上就这么将就将就吧，你改天再出去吃顿好的不得了吗？行了行了行了，你呀。

没想到这么多年他还在。对呀、啊，说了要认我做一辈子主人，我就要对他一辈子负责。哎，你干嘛在上面乱涂乱画呀？哦，那个，那个是我为了练习做的记号。这么多年，你还是没变，一点长进都没有。 还说呢，当年要不是某些人编故事骗我东西，说不定我现在水平啊都可以参加国际比赛了。这个说不好，有些天赋是你学也学不来的啊。不过，看在你是他原主人的份上，我教你两招。你看啊，拼魔方呢，要先拼一面。 比如你先把黄色这面拼好，你就要先把黄色这面的这个十字拼出来。嗯，怎么拼呢？找到所有中间的这一块，把它给挪上去。哇，原来这么玩的！ 你自己带回家玩吧，我继续去做饭。嗯，你把手洗了，准备吃饭。哦，好。真没想到，这一桌子菜居然都是你做的。在国外生活，要是不想被饿死，应该谁都会学会这项求生的技能。把那个酒杯拿过来。 轻一点，不就是个玻璃杯吗？两千一个，瑞士原产，真的假的这么贵？<laughs> 真的假的？尝尝。嗯，好吃、啊。好吃吧？嗯。嗯，最好吃啊。 慢一点，旺财都比你斯文、嗯。管真管，当年你非要穿这位次红色立领上学的时候，我可没说过你啊。穿什么？我不记得，没穿过。啊！就算你现在当上了 M S 的总经理，也抹不去你曾经那些黑历史。我告诉你啊！ 最好不要给我穿小鞋，不然我就把你那些光荣事迹全都抖出来。将军，我倒要看看，现在这个衣冠楚楚的 M H 高官，当年呢是怎么为了一只猪蹄追求我们班小胖妞的？<laughs> 吃你的茄子吧，吃你，塞住你的嘴，话多、嗯。嗯，真香。有空见面吗？ 有工作，啊，骚扰电话。嗯，你尝一个嘛，可好吃了。是吗？那、嗯啊、肯定啊，我做的呀。是是是是是，好吃吧？是吧好吃吧？嗯。